与云阳县城隔江相望的半山腰上，有一座琉璃粉墙、金碧辉煌的殿宇，镶嵌在碧绿翡翠之间。这就是远近闻名的张飞庙。张飞庙是长江流域120个重点古建筑和文化遗迹之一，是1700年前古人为纪念蜀汉名将张飞而修建的，号称巴蜀一圣境。张飞庙是座气势雄伟的古建筑群，主要由正殿、旁殿、结义楼、望云轩、祝风阁、杜鹃亭等建筑组成。正殿里的中部供奉的张飞披甲戴胄、英气勃勃的画像，那圆瞪着的双眼流露出他那勇毅刚强直爽的性格。张飞庙素称文藻圣地，庙内现存石碑130余件，木刻字画150余幅，其中有汉隶张表碑、颜真卿的书信稿、黄庭坚的大字行书幽兰赋、苏东坡的赤壁赋、郑板桥的画等等，真可谓名家云集，流派众多。游人到此目结寻碑，真是雅趣横生。相传张飞的神灵经常保佑庙前来往的行船，常常给他们吹30里顺风。可能我们也享受到了这种待遇，顺水加顺风，60多公里的路程已经留在了身后，前面又迎来了奉节县城。奉节县城也和我们前面讲过的泸州、重庆、丰都、万县、云阳一样，也地处长江的北岸。这当然不能用巧合来解释了，坐北朝南，既面临大江，又能充分地接收阳光，是这些城市选址的共同依据。奉节城历史悠久，古迹很多，然而最有名气的还是坐落在瞿塘峡西口的白帝城。2000多年前的西汉末年，有个叫公孙述的割据四川，在这里建都登基为王，自称白帝，所建之城就取名白帝城。白帝城是刘备托孤的地方。三国时代，蜀国皇帝刘备出兵伐吴，失败后兵退白帝城。刘备临死前把幼主刘禅和国家大事托与丞相诸葛亮，这就是人们所熟悉的白帝城托孤的故事。白帝城跟三国结下了不解之缘。哦，请注意看屋脊上飞檐旁绘着一幅幅彩色图画，每一幅画都是一个生动的三国故事。如果在这里细细的观赏，可以帮助你重温一下三国鼎足的历史。
内还存有许多珍贵的文物。这块碑刻于隋朝，已经有1300多年的历史。这块碑叫凤凰碑，碑上刻有鸟中之王凤凰、花中之王牡丹和树中之王梧桐，所以也叫三王碑。这是一块竹叶碑，远看三根竹，近看诗一首。碑上的竹叶巧妙地构成了一首诗：不屑东皇意，丹青独自明，莫嫌孤叶淡，终久不凋零。真是诗中有画，画中有诗啊。白帝城瑰丽的自然风光、悲壮的历史故事、珍贵的文物古迹和美妙的神话传说，吸引着各种各样的人前来这里。其中最突出的自然是诗人李白、杜甫、白居易、刘禹锡、苏轼、黄庭坚、陆游等等著名诗人都先后来过白帝城，并且在这里留下了许多脍炙人口的诗篇。